老师、余院长、主持人、全球超马家人，大家好。我是来自园里的李章，今天很荣幸，也很高兴站在这个能量满满的舞台，那个讲台上为大家做分享。今天我要分享的主题是我如何在超马系统应用超马系统的方法，改变我的生命地图。回想十个月之前，我从大陆撤退，我投资失败，我长期的失业，我忧郁症、强迫症、躁郁症，很多症状吃药都没有效。但回到台湾之后，我对未来的人生觉得没有什么希望了，所以说我叫我的孩子过来，我交代了所有的遗言，我去医院签下切结书，说我放弃任何危急的救治那个急救措施，好像天地也是没有把我断了绝路。我回来15天之后，很偶然的机会，我遇到超马家人在登山步道挂失，我第一次拿到疗愈权利，我看了一下，我问，我们超马家人说这是不是，什么宗教？他说不是，是一个正能量的读书会。哎，我好像有点兴趣。我看了疗愈权利前面的主题，表面上的，如果你允许这些文字进入你的心，你的灵魂，你的心有所打开，你的灵魂将会听到回响。哎呦，我好像这很神奇哦！我就拿回去把疗愈权利还有千年之约看了一下，看了之后，我觉得好像这个系统不错，我就主动上礼拜五的精英会，主持人都不认识我，说我是自己来的，这个精英会离我家很近，我自己来的。主持人送我一本《超级生命密码》，我回去看了一下标题，表面的文字。超级生命嘛，这是一部全能够解惑你千年的迷惑。我心里就想，太阳圣德导师这么厉害，能够解开我所有的迷惑吗？我就隔了两天，我就进入礼拜天的精英会，主持人都不知道我是谁。我说我要上了精英会，我要继续看哪一种书。他跟我说，那你就先看，原来富有可以很简单。好，我马上买下书了。然后我请教主持人说，我的脾气怎么能够改好？他说如法实修。好，我就把书也带回去了，开始认真的学习，认真的学习。刚开始的时候，那几天我的心情很不好，我现在回想是负能量在考验我，我就真的身体不舒服，然后晚上会睡不着。然后当我想说，哎，超马家人一直在写心得，我开始要写心得。那天晚上9点10分，我开始要写心得的时候，那个镜开始在考验我，我的手发抖，我的头晕，我的心跳加速，我的板凳动了一下，我知道不要让我写了。我要分享的是说，导师在236页超马里面，236、237页。他对宗教跟灵异界的发出的那两封信，我觉得导师的功力不但是很强之外，他可能有天地赋予给他的某一种任务吧，要不然他怎么能够写出这么警告性的文字。我要分享这一段，结果不让我分享，我想我怎么办哦？那我就现在想，他马家人不说淡淡机能量很强，我就打开淡淡机，刚好757老师在唱我的太阳，当下我的信心来了，我能量来了。我说我就跟负能量谈说，负能量，我知道我过去做错很多事情，我现在先向你忏悔，但是我写这些报告没有什么意思，只是我要分享给超马家人，所以说你都让我写下去吧。然后我深呼吸3下，真的负能量有点松手了，我就开始写下去了。在那开始学习这段日子，我还是身体不舒服，晚上睡不着，要上洗手间7、8次，中医师都没有办法了。然后我在想，我可能忏悔的不够吧，我必须要好好再忏悔下去。结果那天晚上，我跪在床上，我深深的
忏悔之后，我深深的忏悔之后，真的那天晚上我才起来两次，而且我的坐骨神经，爬山的时候跌倒的时候，一直中医针灸都没有效，结果我贴了药膏之后，隔天我好像好了80分了，89分了，结果我要可以去溪头跟朋友去爬山了。很多神奇的事情，导师说你要去求证，我真的验证了这么多。回想到以前我在大陆的时候，我真的那一段时间能量很强，我再叙述一下比较完整一点。我1996年到大陆去工作，我为了跟一般的男人一样，为了家庭，为了事业，为了改善生活环境，为了房贷，我过去那边工作。经过10年到12年的努力，我的房贷缴清了，然后我的经济也改善了，孩子也教育都好了。我本想说我再做过5年嘛，60岁可以退休，但是所有的境开始在考验我。08年遇到金融危机，我25年工作的公司结束营业，我中年失业，我不甘心，我再继续把我申请退休金之后，我把退休金跟大陆的房子卖掉，投资一个鞋厂。再来更惨的就是说，我2009年进入公司服务，2009年我爸爸去世，我在努力2年之后，我的公司一样没办法，2011年公司结束，我也再度失业，一无所有。接着那一年我太太也离开了，那个时候的竞争的惨不忍睹，我熬不下去了。隔年我住院三次之后，我还是不甘心。人家说人到黄河不到黄河心不死嘛，我到了黄河3次心还是不死，我再跑到大陆去想寻求东山再起的机会。结果现在回想起来，我那时候的竞争的像导师说的，喝凉水都塞牙，我走路遇到撞轮子，我开车遇到撞车子，我登山爬山跌落山谷，我进了电梯，电梯忽然停电关我一个半小时，我是用自己的工具把它打开了。很多镜子在考验我说，我的人生怎么这么惨啊，我也怎么活下去啊。结果我找到我的以前的老板说，请教他说，你人生的镜遇到很为难的时候是怎么办。他说，老爷信仰吧。我好，我开始信仰，找信仰，我走过千山万水，爬过任何一个山，有山有庙我就拜，道教佛教我都拜了，想寻求我的信仰。结果我非常的失望，我到武当山拜了拜，要有签功德金，至少300块我也签了人民币哦。我到龙虎山敲个幸运钟，我给10块，他说我们这里是20块。我叫我的孩子说，佛教圣地九华山很有名，你去帮我去看一下。他说，老爸你不用去了。我说为什么？他是叫我签功德金，我200块我签成2000块，我把后面那个领再化掉。主持人跟我说，你这样做的话佛菩萨会很不高兴。他说我听得很无语，我就下来了。对呀、啊，所以说我对整个宗教已经没有信心了。所以说在等于说在那个境负能量那么强的环境之下，我以前都不知道什么叫做负能量，现在我知道了。在那个情形之下，我在那边就努力了8年，但是没办法。所以说2019年好像天地也是要开了一个路了。2019年这去年的12月15号我回到台湾之后，刚好大陆爆发疫情，我也不能过去了，我就准备在台湾。在离开广东的码头的时候，我回想我真的无缘见江东父老，真的这几年不知道在混什么了。我回想我的过去，两个朋友以及1989年一起在印尼工作的朋友，他们两个都成功了，一个是股票上市的老总，一个是两个工厂的老板，那我是一无所有的，要退回台湾。当下的境真的很难以去想象了，但是要回台湾也就回来了，就是很荣幸的回到台湾之后遇到超马系统，让我能够如法师修，之后我的境也改变了，我的家庭跟孩子孙子的相处都非常的好，我在外面的境也都改变了，比如说有人开车撞到我，我就笑一笑不理他了。我们常常记住老师的一段话，
感谢所有的人事物愿意扮黑脸来成就我们的修行，我是这样一步一步走过来的。然后我到目前为止，我已经把导师所有的书全部22本全部看完了。导师的书真的非常的丰盛，不管在精神方面，在身体方面，都能够给我们的很大的帮助。比如说健康密码就好了，健康密码从头到脚，从颈椎，从头部，从心、心肺、胆、肝胆、肠子，全部都能够医疗我们的。所以说有了这个系统真的非常的荣幸，希望大家能够好好的珍惜这个系统。如果大家如法思修的话，导师的功绩很多。还有我要补充说明，导师的淡淡机里面功能非常的好。我常常鼓励一些新进的学员说，你们看书不方便，你们就听淡淡机。1到42就是弟子规，每天你去散步的时候走，你去爬山旅游的时候听听导师的歌，然后回到家里的话，音档里面43到712所有导师接受访问的音档，它里面都是非常有智慧，是集中导师的所有毕生的智慧在里面的。这些的话，新进学员如果能够这样修下去的话，对很多人都有帮助的啦。今天很荣幸，就是在畅马系统，大家能够进到这个系统，真的非常荣幸。不管你以前脾气不好，不管是怎么样，家庭不温暖，孩子的那个亲子关系不好，夫妻的关系不好，尤其像我有精神病的，进来都可以好。我到现在为止10个月，我一滴的什么药我都没有吃的。我现在觉得每天含饴弄孙，非常快乐。我有时间的参加精英会，像分享会，我都参加去发师，非常快乐。我现在觉得说，以前我觉得人生已经到了尽头，但是现在我觉得说，人生不是到了尽头，是叫你要转弯。我走遍那么大江南北几万公里，找不到一个休息的地方，结果在我的家附近500公尺以内，竟然一个精分会在等着我，竟然不知道。我很感谢天地，是可能关了一扇窗，但是又为我开了一扇门。今天大家能够站在这里，才能够站在这里跟大家做分享，我的人生完全改变，我的未来有希望。我希望好好的在这个系统里面好好修持下去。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引进新进人员，让他们生活更幸福。在此我祝大家身体快乐，身体健康，阖家欢乐，幸福美满，大家都有圆满的人生。谢谢大家，感恩天地，感恩宇宙，感恩导师，感恩太阳公公，感恩蔡礼旭老师，感恩所有超马家人，谢谢大家。